大家好，又来到福气来了好好运动的单元哦。我是珊珊无运中心的老师傅怡晨。大家好，今天我带两位讲的老师来，能跟我们一起做运动。好，今天呢，我又宿舍的是秀兰老师。等下各位是我做宿舍的凤珍老师。好，今天我带两位讲的老师来，一起做运动哦。好，上摆做手，右做脚，还记得吗？有当一做嘛？有啊。好，加就动好啊。好，加今天要做乜嘢呢？来做野味好嘛？野味按用来做。有很多人啊，从那个坐椅子啊，坐到腰酸背痛，对不对？好，一定来做一点舒缓腰的动作，好吗？好，手叉腰，好，强老人的腰，好，师傅老腰，好，强那样送出去，嘿，舒转来，再过来送出去，嘿，舒转来，做的来发，人的膝头稍微一点点的弯曲。用较好做，送出去，舒转来，再过来，送出去，舒转来，再过来，送出去，舒转来，再过来，送出去，嘿，从师傅送出去，有的一些的，再过来舒转来，做得嘛，好了，先来做压脊动作，好来了，预备，开始了，送出去，舒转来，再过来，送出去。舒转来，师傅夹起来送出去，舒转来，再过来送出去，舒转来。记得了，你的肩膀不要送出去不好啊哈，不用强送，再过来送出去，舒转来，送出去，舒转来。好，等好，各位前面完了，后背好嘛？师傅送出去。舒转来，再过来，送出去，懂简单哦。再过来，送出去，舒转来，送出去。记得咯，师傅扣起来啊，留佢绷下来，强的送出去就好。舒转来，再过来，送出去，舒转来，再过来，送出去。等好，亲密4度，4，再过来，3度，2度，再过来1度。等好，前面了，后背就做了，一下旁边，老人脚稍微打开一点点，等好，也会记得往旁边推哦，旁边推，换一边，推，再过来，换一边，推出去，等好，再过来，送出去，强的，再过来，送出去。天的不是紧张，天的再过来送出去，再过来送出去，再来送出去，再过来送出去。等好，再来送出去，再过来也会一片送出去。好，你手插在腰上面没？你做的方，你做的用手去辅助，然后手这样往外推，把你的腰往外推。好，再过来换一边。推出去，换一边，再过来，推出去，换一边，再过来，推出去，很好。亲密4度了，4，再过来，3，2度，再过来1度。简单嘛，简单哈。这是我们今天的腰部的运动哦，提着腰部的运动哦。再做1度，等下我再教下一个动作好吗？好，往前推，连起来，前面推，收起来，后面推，收起来，旁边推，收起来，再来旁边，等好，天的前面舒转来，后背舒转来，旁边舒转来，再来1度，再来1度，前面舒转来，后背。舒转来，旁边，再来旁边，还有前面，舒转来，师傅不要翘起来哦，记得舒转来哦，等好再来，亲密1度了，前面，等好后背，等好旁边，
等好旁边，等好哦。好，再过来呢，加下有前面系嘛，好压下，前面的时间要听听呢，身体要往下溜，好手听听的往下，听听的，好。然后往下的时间呢，没有拉长到腰部没哈，可能有时候要的启动久啊，也会腰会酸酸的嘛哈，你就听听的，做得来发，可用，你还膝盖一些的弯，没关系哈，不一定要全部打直哈，一些的弯没做得好，轻，好，都听来吗？有诶哈，轻慢慢回来。好，再过来哦，再到轻，听的，不是紧张，轻往前，对到听来，等好，再过来，再来一道了，轻往前呢，膝盖弯弯的没关系，好，再过来，背圆圆的，哈，背没有要伸直，好，收回来，好，这带嘛。好，加下师傅翘起来，对不对？好，压下，要送较多点了，目珠看到天空，好不好？天花板，天空。好，往后仰，师傅轻轻的送出去，手转来，再来一刀哦，送出去，手转来，再来一刀哦，送出去，记得咯，肩膀不要翘起来哦，手转来。记得人家头拿嘛，送出去的时候，团体，没意思了，哈，脖子要用力，好，师傅，好，各位，上胸，听的推出去，收回来，再来一次哦，听的推出去，肚子记得要收起来哦，收回来，再来一次，推出去。等好，记得肩膀不要用力，莫脚力咯，舒转来，再过来一刀，推出去。等好，做对嘛？做对哈。好，接下来呢，再来一个脚步的动作。脚步，我们有脚跟，对不对？好，行路就用行咩？呀哈，我强调在于脚跟用的，我用行路，脚勾起来。并下去，勾起来，并下去，勾起来，并下去，再过来哦，勾起来，并下去，再来，勾起来，并下去，勾起来，轻的并下去，勾起来，轻的脚勾起来，并下去，然后弯一只脚，勾起来，轻的并下去，再过来，勾起来，轻的并下去，再来。勾起来，轻的并下去，再来，勾起来，并下去，勾起来，并下去，前面4刀哦，4刀，并下去，再过来3刀，有一点酸吗？还好嘛，2次，最后一次了，很好，好，那我们要像走路的方式来做哦，哈，勾起来，并下去，勾起来。不用下去，我们在原地就可以走。如果原地你觉得不好走，你可以一点点小小的移动。好，我们来做一次哦。勾起来，不用下去，勾起来，不用下去，勾起来，不用下去，勾起来，不用下去。好，再来一次哦。预备起，勾起来，不用下去，勾起来。好，膝盖一样放轻松，不要让。莫用等，用行毛撸咩哈，好，再来一刀啊哈，强的膝盖放轻松，再过来，等好，再过来，强的，等好，简单嘛，简单啦哈，动枪走路，唔过那脚板的部分要用力，好，勾起来咩，再轻的并下去，做得嘛？做得，甲根本的动作还记得嘛？体操动作係乜嘅？唔記得咧。體操動作係乜嘅？係啦，送一搖嘅咩？好來了，準備了，往前咯，4刀就好，4刀，往前，再來3刀，再過來2刀，輕好啦，1刀
好，往后轻轻推，再过来轻轻推，轻米一样2度，很好，轻米1度。再过来是哪一片？旁边嘛，哈，旁边，梳转来，再来胸片啦，哈，胸片做完4度再弯一片，再过来2度，等好，记得咯，你肩膀莫按用哦，哈，不用下来哦，好，弯一片，送出去，听听呢，不要太快哈，我们是跳丢劲，因为我们有时候肌肉没有用到哈，如果你太快的话，容易受伤拉伤嘛，就会那个也会颤抖啊，哎呀哈。好，做完了，接下去是什么？前面推完了，嘿那往前咯，记得膝盖可以一点点弯弯哈，准备咯，往前，轻轻的去，轻扬的踢来，嘿，做得来发，好，两脚就做得顺出来。做唔得的话，一些弯弯冇关系。好，轻轻的梳转来，梳转来时节，脚要做得弯弯，再过来1度，轻轻的下去，轻轻的下去，唔是丢紧，当好，轻轻的梳转来，当好，过来，嘿呐，要往后嘿嘛，好来了。往后听听呢，嘿，胸口打开，师傅强强的送出去，梳转来，再来1度，3度，等好，肩膀放松，2度，等好，轻米1度了，1度，等好，好，轻米1动作系嘛个？行路系嘛？哦，一只行路很牢记，按一张名的，按到小碎步好嘛？好，动作哦，嘿，听听的，勾起来，不用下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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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哎呀，复习完了，今天的动作有简单嘛？应该唔会跳难张堆啦，哈。好，要记得咯，日日就要来运动哦。哎呀，下次见喽，拜拜。